好，来看看今天我狼是给大家伙带来一个大神之路版的雕猪啊。什么叫雕猪呢？就是把那个猪雕起来啊。雕猪就是貂蝉跟诸葛这两个角色呢，咱们用大神之路的踏死啊这个操作，我们呢选择秒20。因为很多人都感觉好像这个你像比如说没有赵云的啊，都是秒不了20啊，都是要不就秒19啊、秒18啊什么之类的啊，对不对？那雕猪的话呢，它是出了一个秒20，目前呢正版119是没有什么这个思路啊，可能思路不太对。目前呢没有思路能秒20，但是呢，咱们大神之路啊是一个绝对应该说是怎么呢？绝对是以练秒杀为主的这么一个版本而设计的这个版本。所以说这个版本呢，虽然说啊肯定是跟原版差很多，而且挺赖的，不过呢，它还是尊重秒杀的意愿。这个宝呢不多不少，只是它的打气儿速度，还有地图，还有它的这个。对吧？还有它的各种各样的东西变了，比如说像它的这个分数啊，分数是分数乘2，打气儿的这个速度呢乘4。但是呢，因为地图少，兵就少嘛，对吧？啊，也不能说兵少，因为有的地方像无限兵，像你像这种，对不对？像这种 BOSS 处无限刷兵，你可以在这里搞事情。好的，上来貂蝉就是一手单秒，这里面啊不要讲这些有的没的啊，貂蝉这个人呢，单秒是非常强的。想当年啊，最先能秒14的人就是貂蝉。貂蝉先秒14，赵云同步秒14，后来呢赵云秒15，然后呢貂蝉秒15，再后来赵云秒16，貂蝉秒不了了啊，实在是没有思路了啊，秒不了了。然后呢再就是第三个这个第三个先秒掉14的人啊，咱们先不说踏死那个赵云秒17秒18，咱先说那个踏死可以秒这个秒10个以上的啊，比如像关羽踏死秒14，对吧？然后呢这个张辽秒14，还有张飞的那边是秒了一个11吧啊，这么个路子啊。好了，看看吃起来啊。貂蝉这个单秒呢，纯是靠3追4招1式，大多数的 BOSS 都是这样的。什么叫3追4招1式呢？就是首先这个 BOSS 啊，他是必须要在这个啊能追地，对吧？必须能追地。能追地的话呢，你看他首先打一套招狠的，然后呢这个4招最后1式的时候选择接这个飞燕回廊啊，然后呢再追地挑起来，最后一招接飞燕回廊。啊，乘以4，连张辽都可以秒掉。所以说这个人物啊是单秒呢，他不是靠那种包括秒杀，他不是靠那什么合作，比如说像升级暴气的。但是这里面咱们也是要需要升级暴气。貂蝉这个必杀呢，他的思路跟关羽差不多。关羽呢是这个抗流有悔，他呢是飞燕肥狼，对吧？他一手飞燕肥狼的话，就是也是带有那种欲火焚身的效果。然后诸葛亮一手升级暴气啊，直接就可以秒掉的啊。好，我们看看接下来是秒这个马。目前呢，诸葛亮是1级，他需要升到2级，然后呢升级暴气的路子。但这个为什么说不一上来就秒呢？他必须要把这个怪呢勾引到屏幕的最右边。这个呢是因为他这个必杀啊，不像赵云可以定在那里不动，还可以蓄力。他这个必杀呢是往一个方向飞走的，你要让他出现不动的这个状态，就只能说是跑到角落里面，先手一个暴气读完之后。飞燕肥狼升级，一个超必杀的飞燕肥狼，跟上一手升级。诸葛亮的升级呢，可以重置6次啊，6点超必杀的伤害，直接秒掉咱们的这个撤离机啊，这都是常规操作啊，人脑也可以的啊。现在呢，咱们主要看的还是那些秒不掉的4个非常难秒的 BOSS 啊，2匹马，一个这个叫什么来着？啊，2匹马，一个貂蝉，一个左慈，这个是最难秒的啊。好了，感谢我们的石佛哥给我狼赠送的3张办卡，相当的狠啊！每级是多少分？你们可以去百度搜索一下这个升级表，好像是一共2套升级表啊，就是诸葛亮跟别人是不一样的啊。呼风唤女。升到3级，有的时候还讨厌升级啊。好，直接
这里诸葛亮就是为了打分了，你看，他是为了打分了，直接升到了4级。因为诸葛亮这个人打气儿实在是太快了，你知道吗？他打气儿速度快，所以说他气儿是不缺的。他最缺的呢是他这个有的时候可能是需要等级啊，比如说你像需要秒一个 boss， 他等级不到，伤害跟不上啊，不太够。好，你看诸葛亮的打气速度啊，这里面呢好的，这他妈是 TAS 啊，兄弟，这他妈是 TAS 啊。其实呢，这个地方呢可以理解啊，他是要自己有2颗气，然后呢卖点血，还不能加分，因为他现在5级了啊，可能是不想让自己升到6级的感觉。反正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啊。你看诸葛亮现在是不动了啊，就是一个 TAS 挨揍是什么鬼？是一个82年的酸奶，好吧？哎呀！好，叮叮叮。这是哪个版本？大神之路啊，大神之路版本。好，一会儿看看菜鸟杀手夏侯渊到底是怎么搞的啊？这个我操，直接就来一手必杀清兵，讲究啊，这个是非常的讲究的啊。卡住兵，来卡住兵，我们看看，专撞肯定是要留下吧啊。一个铁莲花，左，追地前戳啊，左完之后再2追，左，漂亮，3追啊，第3追直接咳一下就死了，2点啊。这个夏侯惇说，郎老师发生什么事了？我说怎么回事？好，蝎子过，这是正儿八经的蝎子过江啊。这个秀呢，它最狠的就是左右搓啊。追地下蹲 A 挑起来之后，诸葛亮左右搓，最后一点打出火属性。他这个必须得爆气的啊，不爆气不会形成这种效果，必须要爆气。好，那这样的话呢，诸葛亮7级，貂蝉6级。其实貂蝉应该是主攻手啊，一切都是以貂蝉为主的啊。这个操作人脑打得出来吗？感觉难，有点难啊。比如说你2个人配合的话，你2个人配合，我感觉是你得找个模拟器，然后2个人在一起，然后反复的练，一天练个180次。为了喝一个82年的酸奶，我容易吗？关雕和秒不太好秒的啊，其实也可以啊，主要是你想秒20不太好整啊，主要是秒20的啊。好，来，可是貂蝉这个单 A 上下这招好赖啊！然后这招清兵这么好使吗？啊，大家伙可以学的啊！1、2唰唰。你看1、2唰唰，1、2唰唰，我操，这个是个套路啊！好的，回走。这样的话呢，我们看看啊，这个第3关呢，咱们正常是双招安到手，然后呢秒这个梦幽的话，其实我建议让诸葛亮有一份参与感吧啊！你说这个诸葛亮如果没有参与感的话，也没啥意思。第1关呢，诸葛亮是没有参与感的。而第2关还好，第2关呢，诸葛亮呢就拿火箭秀了夏侯渊一脸，因为夏侯渊是怕火箭的啊，夏侯渊是怕火。好，搓完，一会儿看看是不是要卡兵啊？一个血杀，然后老虎，我操，这动物怕火这个事儿啊，要不要撇？万箭穿心啊，这招赖，哈哈哈哈！哇哈哈，哇哈哈，哇哈哈！好的，盗版啊，没有声音，一人一个雷。
然后我们看看准备好飞轮，前手起手啊，3，随便玩啊，这都是花式玩法了，反正血量咋都够。2追挑起来，天女散花，3追，诸葛亮去追一些地啊。而啊，这个貂蝉那个罩杯啊，貂蝉这个罩杯绝对大。大家伙可能不太了解罩杯跟那个胸，就很多人说胸大啊，这个分为2种，一种是真的胸大，比如说它这个胸围大啊。第二种呢是它的这个胸围，哎，它的胸围不是很大，但是它的这个对吧？这个胸下围特别小，那它的罩杯就是大。罩杯就是胸围减胸下围，最后剩余的那个数量。如果说你胸下围的这个数量，就是你非常瘦非常瘦，就是胸大，从你2个点儿那地方开始量啊，从这2个点儿这开始量，一量啊，就比如说38啊，然后从底下一量，发现哎只有10几个，那你这个沉甸甸的啊，那直接就是，哎，就是直接就起一个名叫有容啊，就有容，完事儿，对吧？就完事儿了啊。马秒了呗，秒20当然秒了，那秒20那不秒马那扯犊子啊！秒马人脑也可以秒这个马人脑也可以秒的啊！现在很多人就是觉得那个啥不好秒啊，就是什么左慈什么的不好秒啊。好，夏侯惇，这里面感觉好像不念蹲，这里夏侯纯是吗？单一下吃接，好的，直接梦幻，然后因为爆气了可以互接，直接把对方吹上去。我们看看。急，然后还能再打1点，你看，因为他急了之后啊，可以再打1点的啊。前手天女散花，追地，这会儿来了一手梦幻的话，我们觉得还挺有意思的啊。来，再来一手追地，又要呼了。这时候呼，你看诸葛亮已经没有这个爆气效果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知识啊，就是说诸葛亮这个爆气效果呢是这样的，就是说不是诸葛亮，任何人都是啊，他这个你比如说诸葛亮呼风唤雨，如果要是没有爆气的话啊，没有爆气的话，他的伤害就非常的高。有了爆气效果在身上呢，反而伤害变低了。就小的时候很多人练那个呼风唤雨啊，每次一练完之后搁那边摇边点啊，呼风唤雨，然后咔一顿点，好像点快了能下血一样，其实一点用都没有啊，其实一点用都没有。你很多人说，那我怎么感觉血量有的时候多，有的时候低呢？呀，这是因为比如说你现在有4颗气，对吧？你先有4颗气，对吧？你先一个爆气，这样的话不就剩3颗了吗？当然你还得再 A 一下啊，这里面我先不说。然后呢，你不就剩3颗气了吗？这种情况下，你呼风唤雨练第3次，你第1次、第2次、第3次的时候，它一定是没有气的，对吧？它一定是没有气的。你没有气格了，你再练呼风唤雨，哎，这个时候血就多啊，这就是这么一个知识啊。哎，这貂蝉的胸是真的啊，他这个罩杯是真好。这种罩杯呢，就是那种反差啊，萝莉的那种反差的那种。他如果去那个推特或者去什么91啥的，绝对啊，绝对是可以搞一些事情啊。有现在吧，这个特别大的那个胸吧，就是没什么看点啊，就是因为她本身这个女的可能她就胖一点。然后呢，有的还可能好的，先一个飞轮起手，爆气，直接这是爆气连升级，血杀，爆气，好的，追地诸葛亮2追天女散花，连3追都没有啊，是利用到第一个必杀升级，第2个必杀爆气的一个套路来进行秒杀啊，可以的啊，这确实屌了啊。铁兵来砍他，那诸葛亮头子摆在那儿，一个对吧？大鹏展翅，把诸葛亮头砍下来，直接邀功去了啊。就是这个情况，咱们这么理解啊，就是说这个有的就可能做假体，咱不说，就是真的有没有这种人有啊？有这个巨乳症什么的啊，确实也有，但是呢，这个怎么说呢哈？就是说可能稍微远乎了点啊，对吧？就是我这算命硬啊我比他远乎点，我又相个老伴明天见面啊，我们关系好啊。一家种地，2家合伙，除了老伴不分你我啊。好的，走这条路线居然在这里有天盾，这是这个版本最大的 bug 啊。
对吧？咱们走这个路线，然后居然有一本天遁书啊，是不是好恶心的，对不对？风舞龙吟比赛我了解吗？不知道，不太了解啊。叮叮叮叮叮叮。这个兵啊，这个兵血量非常多啊。这个兵不是为了这个，很多人说他为什么这么多血量呢？其实你可以完全走，他血量多主要就是为了让你在这里面控分啊、控气儿之类的啊。好，进屋吧。听听听听，好，走喽！这些小兵不走了吗？啊，肯定要走。一个傀儡娃娃定住，一个多啊，急，然后反生天女，爆，漂亮啊！这个因为他血量不是特别多，反正也还好，说秒就秒啊 ！Go go go， 快点啊！对啊，可不是，我小的时候怎么听都是快点啊。当然我在想，你一个中文的游戏，你整个 Hurry Up。你整个 Time， 你整一个 LEV14， 你整一个 Join 啊，什么 Push Start 什么的啊，什么意思吧？欺负我们啊！但是事实上呢，就包括你看现在咱玩那个王者荣耀，那个王者荣耀一整 First Blood，Double Kill， 啊，他就可能就有那种感觉。你比如说一血，对吧？就感觉好像就不屌啊，就感觉好像不屌啊，就是我不知道大伙能不能理解我说的啊。比如说3杀啊，当然我配音还多多少少还能，最起码能算是个6、7分。你要其他人配音可能像没有我这么中气十足啊。啊，为什么整英文啊？他不是说，也不是说咱崇洋媚外啊什么，就是他确实听起来就是感觉帅啊。现在那个，比如说人家给他打龙，打得挺好，你突然把龙给抢了啊，这说一个英文也挺鸡巴屌的，是不是啊？好，一个盾书，好，给诸葛亮卡成无敌状态。我记得最狠的是那个，当时有一个国产的这个 FPS 射击类游戏。啊，那里面扔手雷，要飞轮吗？一个飞轮，好，飞燕飞狼升级，暴气天女散花，前手天女散花，追地一挑天女散花，好的，2追，3追，直接追死2锥子啊！最狠的就是我那个游戏，里面咱们正常，是回老家去吧，是不是扔手雷啊？然后那里面就是他喊的是扔手雷，我他妈的，我当时我觉得这个游戏设计的人就给这个游戏配音那个人他不尴尬吗？难道就是说，对吧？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是吗？扔手雷啊，他妈的有这种人吗？啊，还有那个战地啊，好像那个战地那个中文有中文配音啊。我记得有一次还被人做成鬼畜了，有没有人有印象啊？我操你妈的，救我！我要死了！操，疼死我了！就这种啊，太狠啊！好，太清丹经，张角金，这个张角金就是一个黄色的红领巾啊。手榴弹，先手一个崩，张角金，这样的话一定会崩出这个冰晶状态啊。天女散花啊，一顿天女，炫光无法天舞台。好，追地直接接天女啊，讲究啊，这确实讲究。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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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勇冠3圈，梦三国以前我也玩的，但是梦三国吧，它其实还是不太好啊。我觉得就是有那种感觉，它加上这个英文啊，有的时候确实不一样。其实也有这个外来语，对吧？这个外来语的这种感觉，其实好比就是有一些老外，他特别愿意在衣服上或者给自己的纹身上纹上中国元素
纹上汉字啊，比如说我就见着那个网上那个老外啊，给自己纹了3个字啊，叫王八蛋啊，反正他可能他也不知道啥意思啊，他觉得挺有意思的啊，可能他被人忽悠了啊，直接就写中文字上写上王八蛋，然后呢上面写一个啊是4个大字啊，我是，对吧？比如说我是傻蛋啊之类的啊，这种特别多啊。好，这是蓝色的啊。其实我觉得最嘚儿的还不是这个啊，最嘚儿还不是说那个王八蛋。你像有一些纹身啊，有纹这个，你像那个泰森他喜欢毛主席啊，他纹个毛主席，对吧？你这个就厉害了啊，咱该说不说的啊。好，来看看史上最惨的人啊，1秒钟死啊。1秒钟有点吹牛逼了，不到3秒吧？啊，我们再回放一下啊，哎，就这么就死了啊！这个吕布说发生什么事了？我说怎么回事？我一看哦，原来是昨天有2个年轻人，一个男的和一个女的，一个体重对吧80多斤，一个体重130多斤。他们说，哎，对吧？说这个我吕布在幻境里面练功，把颈椎练坏了，你能不能教我混元功法？诸葛亮说可以。他说年轻人啊，你跟媳妇儿这么练没有用啊，他不服气啊，对吧？他不服气啊。那我说你对吧，吕布，你用方天画戟来折我一个手指头，他折不动啊，对吧？200多斤的曹操，对吧？都折不动我一个手指头啊。对吧？这个真是啊，好了，一顿贴女散花啊！这陆逊作为一个帅哥被貂蝉吊着打，看不看见？直接吊着打。好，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啊！感谢大伙的收听。如果大伙喜欢我郎解说，可以点击屏幕上的关注和订阅来支持我郎。我们就下期。他妈地下这么多东西不吃，我是真的啊！来看看这个 boss 怎么秒的啊！小的们看招！小子们看招！他这个盗版没有蔫样啊！我操！我怎么看我弹幕助手上全是谁谁谁进入了直播间？我操！好，太清丹经，一个定，一个动，好。伤灵剑啊，是这么个路子。我操，这伤灵剑点了600多下啊！爆气，天女，我操，这个我们再重新看一下它是怎么秒的啊！太清丹经，我们看一下啊，我们慢镜头回放啊，暂停回放。首先傀儡娃娃定住，先爆气，读完之后升级伤灵剑一阶。好，打到这边来，你看它直接落地，再一个爆气，1、2、3，来看看见3点，然后马上再爆气。他这个爆气，他不爆气不能再接了，他只有再爆气能接，他还是选择了一个杜康酒来爆气的，这样这个左慈死的比赵四他爹还惨呢啊！哎，相当惨哎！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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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变！这个诸葛亮应该是变魔术的啊，他好像会那个变装啊，变衣服那种。好，我们看看怎么说啊？接下来啊，接下来这个许褚还好吧，没那么难秒啊。马王怎么秒？左慈都能秒，马王那更能秒了啊！这个游戏最难秒的就是左慈，他居然没有用招安状去秒，太狠了啊！哎，这里面这个诸葛亮啊，诸葛将去了啊！这个诸葛亮他的箭筒里面是没有箭的，你看没看见？《三国演义2》里面诸葛亮那个身后背的那个箭是有箭的。好，在这里控一控分数啊！诸葛亮该升级还是要升级的啊！
诸葛将，哈哈哈，这里面有小柿子。诸葛将，好，这个大锤啊，大锤帅哥啊，非常的帅啊。1、2、3，1、2、3，1、2、3、4，哈，还投食吧，挺好吃。昨天那个真挺好吃，我说实话啊，昨天那个真挺好的，海鲜。但是那个蚬子不好吃，那个辣炒蚬子不好吃啊，真不好吃啊！辣炒蚬子那个酱也不对，然后呢里面有点牙碜，但其他的我都能给高分啊。升级好，招安状在这里，天女散花，这里面诸葛亮其实不用再后续了啊。他这个招安状其实放的话呢，也没这个必要，因为这个人是可以追地的啊，这个许旭可以追地啊。辣炒懒子。为啥叫辣炒懒呢？我操！好，飞燕肥狼，飞燕肥狼，这个现在叫肥狼应该叫不了了。我现在基本上是已经控制好体重了，就是除非是我想增肥，否则我的日常的习惯已经不会让我再轻易的胖回去了啊。好，一会儿我们看看啊，1货2货，1货现在都实行怎么秒呢？都实行这个一个人秒，另外一个人进屋了啊。没有啊，我5点，我昨天是在公司睡的。睡到早上9点半，然后起床回家又睡了一会儿，非常的嘚儿啊！好，你看现在实行进屋啊，飞轮起手，天女加天女，再加天女，再加天女，再加一个血杀，追地天女，天女再天女，血杀，追地那下蹲 A 上下手天女，前手追地反过来，天女散花，然后叮0没有。在尸体消失之前，这和氏璧捡起来怎么说？其实和氏璧还是有点用处啊。和氏璧的用处是什么呢？好像它能减少火属性的伤害。赌，我操 ！A 一个箱子讲命了，正好100万啊！瞧了吗？这不是瞧了吗？这不是啊！正好100万，100000000啊！这他妈 A 一下600分，我操，3倍分数，兄弟们啊！2倍分数，2倍分数。好，天女儿，好，你看一下这个2货死老惨了啊！下蹲 AA， 我操，还第一下 A 到老虎身上了啊！不过无所谓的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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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赵飞燕，赵合德，飞燕合德，感觉赵飞燕名字好听，他妹妹的名字什么名字呀？啊，和倒还是一个承上启下的名字，但是这个德啊，很多人就说了啊，这个德一般来讲都比较跟男性有一定的关系啊。当然，很多人说小狼女子无才便是德吗？那什么是德啊？好，我操，这一个天遁术一下1万啊，一下1万。诸葛亮这胡子好老长，我们看看一会儿，哎，等这个黄盖。黄盖手里这把武器叫什么？风林火山刃，收我棍。好，1、2、3、4起手，要梦幻了，兄弟们啊，要梦幻了！你看，必杀，然后飞上去，然后呢，一会儿呢，咱们这个可以再打3追升级，可以再接一点，天女散花，再天女，飞燕回廊，追地挑起来，天女散花，呼风唤雨，啊，落地，我们看看啊，其实还可以追地的啊，
还可以追地的，无所谓。这个爆不爆气感觉不重要啊，反正你就追地嘛啊。那什么是得？一脸蛋，二胸，三屁股。有话好好说啊！来，你不想明白了吗？来比划比划，比划什么呀？来跟我来劲是吧？啊，好，三国归一统，逍遥津，一顿 A 啊，烫，当当当当当当当。有没有三国无双？什么？你说的是三国战记无双版啊，还是什么啊？好，这里是有这个正常在这里，我们记得以前我玩那个战神无双，在这里捅那个什么太清丹那个张角金什么的啊。好，一顿捅，捡起来。他哎，你看啊，他自己饱满了，他也不知道咋回事啊，所以说他还尝试的捡一下。所以说这个 TAS 操作啊是比较实惠的那种 TAS 操作，根本就不是那种就是说啊，就是那种就是为了表演啊，为了那种纯秀，让你感觉这种其实飘逸的那种玩法，那种玩法啊做起来太累了啊。梆梆梆梆梆。我狼一直压着没说，他那个一统中原2好像有2个武将模式啊，他是武将模式，我就没说了啊。要是别的我就说了啊。真正就是像貂蝉这个身材的女的，让人拿一枪捅了一下，他妈直接捅死了啊！直接捅到底了，我实话实说。好的，先手一个爆气，你看啊，先手爆气，太清丹精小兔子一个毒升级爆气飞啊，直接一个天女散花前锁锁，这里面用电剑的方式去秒。我们再看看啊，首先是一个太清丹精啊，变成了一个兔子。这时候诸葛亮放一个毒啊，一个毒的话，诸葛亮你看现在是21级啊，22级，看不看见？正好啊，再来一个升级啊，重置了6点，你看。升级能重置6点啊，非常厉害。再一个后手爆气，天女散花。这里面你看，先是貂蝉前锁，他锁完之后有一个瞪啊，这么一个定点。然后诸葛亮呢，因为他拿的是电剑呀，所以说诸葛亮唰唰按2下。你这个泰森的弟弟叫泰腾，可不是吗？狼桑的女粉为何不少了？狼桑女粉，哎呀，第一口活好，第二指法好，第三物件好，第四，对吧？人长得精神又有才华啊，做朋友还是一流的，怎能不对吧？上到99，下到刚会走，全年龄女性的偶像，说的就是我啊！你没有听错，你没有听错啊！泰森的弟弟太狠，泰森的弟弟太疼，泰森到底有多少个弟弟？咱可以搞一下啊！泰森的弟弟叫太笨、太傻、太嘚儿、太彪，太捞等等啊，这名儿非常多啊。现在有没有女粉啊？现在直播间里有没有女粉的啊？好，先手爆气，一个黄石，你看这一个黄石公血量多少个啊？这他妈也泰森的弟弟就太多血了吧？好，搓，一个多追搓，漂亮。属性克制啊，这毕竟是电属性克制，怎么说呢？我是女粉，操，钢蛋都来了啊！你们一天天都说自己是女的，逼逼赖赖的啊！好，还有一手招安状，我们看看一手招安状应该是要打这个曹操使劲了啊！我解说的游戏哪个妹子会看？我解说王者荣耀，
教妹子怎么上分，一手小乔，一手蔡文姬，单排王者22颗星，怎么说啊？一手小乔，一手蔡文姬，啊，一手王昭君，啊，真姬由于这个版本有点面啊，我就不选了啊，对吧？这个你小姐姐教对吧？教你怎么上分，我那蔡文姬你们也看到了啊，绝对是有国服水平的啊，对不对？胜率70%多以上啊，你怎么说啊，对吧？然后我解说那个3个奇迹的小兔推箱子，对不对？我解说那个，昨天我解说那个 CC 啊，哒哒哒滴哒滴哒 CC 是吧？这多屌啊，这个啊！貂蝉这个小女孩一般玩貂蝉玩不好啊，小女孩玩貂蝉一般她都远距离，她就女的吧，女性角色啊，咱不排除也有一些玩的好的，比如说就像打拳皇，你狼你看一天天逼逼赖赖的，有很多女玩家的我狼打不过啊，不仅打不过，而且还就是虐我狼啊，但是呢上限啊它非常低，它是有下限的。那女的一般啊，就是玩这个游戏呢，玩王者荣耀什么的，她都为什么玩法师啊？就是这个肯定是有心理上的因素啊。咱们先看看这个秒杀，好，后手暴气天女散花，后手诸葛亮暴气邦崩，好的，诸葛亮的 time 时间到了，追地前锁啊，再来一个追地前锁，根本不需要诸葛亮了啊。就是他们为什么喜欢选法师，喜欢选辅助，还喜欢选软辅助啊？他就是觉得就是他不想近身跟人肉搏。啊，他不想近身跟人肉搏，可能比较害羞，然后他可能就喜欢远距离放个技能，哎就好了，哎远远的放个技能，或者说是，对吧？你像选辅助，他也不喜欢选那种就是去扛伤害的，都喜欢选，不是说长得好看不好看的问题啊，哎就是都喜欢选这种啊。好，来看看这个顿小啤酒，我操！好，一个地盾书，先把貂蝉卡成无敌状态。啊，先把貂蝉卡成无敌状态。好，这里面这个曹操拿着这把倚天剑，这才是真正的倚天剑，我告诉你啊，这把倚天剑都加18了啊，而且上面镶满了红宝石、红玛瑙什么的。好。要傀儡麻麻，好，一个大劈，飞轮起手，飞燕飞狼升级6点，再咔一个召唤状暴气，天女儿，再天女儿，啊，选择玉女穿了缩的果啊，杜康九暴气反崩，再跟一个必杀，回身一个暴气，哎，其实没有暴气能力了，已经爆完了啊。好，追地前锁，哎，第3次追地。诸葛亮直接一个大砸啊，砸死了，太惨了。好，雕珠啊，貂蝉长得确实好看啊，牛逼！好了，那就不多说了啊，在片尾的最后呢，也是感谢我们的黑色翅膀，哎，我他妈从一开始解说到现在都忘了啊，感谢我们的黑色翅膀给大家伙带来了一个精彩的雕珠秒20，尽管用的是大神之路版本，所以说微面啊，什么时候能出正版的这个119的雕珠，那就牛逼了。在片尾的最后呢，也是感谢大家的收听。如果大家伙喜欢我狼解说，一定要点击转发、评论、收藏来支持我了。我们下期再见吧。